天大世界的话题要带您来看世足赛的冠军法国队的传奇了。好多人看比赛的时候都问了这么一句，法国队怎么会有这么多的非裔球员呢？好，其实呢这跟法国的经济发展是有关的，稍后我们也会带您了解。好，不过这一次的冠军战真的非常的精彩，最终呢是由法国队以4-2胜过了克罗埃西亚。好，那么这个抱回了魁违20年队史的第二座金杯了。上一次获得冠军呢，他们是在1998年，当时是对上了足球强国巴西队，是以3-0抱回了冠军。好，不过这一次法国队在得到冠军返国之后，举办了好盛大的游行，有数十万人呢挤爆了香榭丽舍大道，迎接这些凯旋归国的英雄们，沿途真的是欢声雷动，气氛非常的欢乐。而法国的国家队也在总统马克宏的邀请下呢，到了爱丽舍宫接受表扬。2018世界杯冠军队伍法国国家队搭着双层巴士一现身，香榭丽舍大道立刻爆发出震耳欲聋的欢呼声，沿途迎接英雄凯旋的庆祝人潮绵延不断，数十万人抢着要亲眼看看这个法国魁违20年的大力神杯。不止球迷猛拍照，车上不少球员也拿着手机记录下这难得的一刻。因为法国夺冠当天，巴黎街头出现不少趁机捣乱和偷东西的闹事民众。为了确保游行顺利举办，法国动员2000名远警到场维持秩序，大众运输系统也因为安全考量提前关闭。结束了一个多小时的游行后，法国国家队在总统马克宏邀请下前往爱丽舍宫接受表扬。尽管是荣耀一刻，气氛还是相当欢乐。法国从抵达戴高乐机场的瞬间就已经被欢呼声包围，飞机还接受洒水礼致敬。等了20年的胜利终于返回国门，法国欢庆气氛应该还会持续好一阵子。三立新闻刘润报道。不过呢，法国夺下了冠军，这可以说是结合了移民历史还有足球学校体系这两大因素了。这法国出生球员达到了50人，是占最多数。不过其中呢，这23名法国球员当中有多达了15人，他们都是移民第二代，而且这15个人的血统呢，就至少来自了11个国家。那么刚刚我们就提到了，很多人想问为什么法国队会有这么多的非裔球员呢？这要回到其实在1940年到1950年间，法国政府当时是为了要展开重建，所以向南欧、东欧国家还有这个法国在北非的殖民地招募劳动力。这段期间呢，法国的移民人数就已经是全欧洲第一了。那么到了1960到1970的年代，法国的经济又快速成长，所以这劳动力又短缺，当时是又掀起了另外一波的移民潮，有不少的移民都是来自非洲还有加勒比海前法属殖民地。所以这就解释了这为什么法国队是有不少的非裔脸孔。不过呢，今年这个世界杯让法国夺去了，这也让19岁的姆巴佩成为了超级新星。不过另外还有很多分析都指出，法国其实能够笑傲本届的世界杯，是因为当地的足球学校系统非常的完整，而且加上刚刚提到有不少的移民二代，这也让法国成为了足球的人才库。风唱夺冠神曲，法国队拿下世界杯冠军之后更是一片欢声雷动，法国总统马克宏也聊了起。一起摆出嘻哈动作 Dab 手势，马克宏与法国国脚们同欢，看似一时笑闹的背后可是隐含了亿万身价。如果把每支球队23名球员的身价相加，计算出总身价，那么我们会发现32个参赛国之中最值钱的3支球队为法国、西班牙和巴西队，而法国队比排名靠后的14支球队加起来还要值钱。本届世足赛球队身价排行榜，法国队以约379亿台币傲视群雄，其中光是夺得最佳新人奖的姆巴佩具有42亿台币的身价。美国网络媒体 Vox 更分析，本届世界杯中高达82名球员不是穿着自己母国的战袍。If we plot it on a map, one country stands out.France is where the largest number of all World Cup players were born. 因为国际足总允许球员代表自己双亲或是祖父母三代出生地的国家比赛，所以算过去4届世足赛中，法国也是出产最多球员和教练的国家，拥有难以撼动的地位。Out of all French players at the 2018 World Cup, 16 were born or raised in Greater Paris, and the French national team has 8.
That includes Kylian Mbappe, France's 19-year-old superstar, who was born to an Algerian mother and Cameroonian father in the Parisian suburb of Bondy and was trained through the French system at Clairefontaine. 今年法国队夺冠时，姆巴佩长大的巴黎郊区小镇邦迪也与有荣焉。这里却因有大量的劳工阶层被法国警察视为犯罪和恐怖主义的温床。Vous savez, on dit beaucoup de choses sur la banlieue, qui seraient des lieux de relégation, des lieux de chômage. Eh bien, tous ces talents, ils sont surtout dans nos banlieues. Quand vous regardez Matuidi, notamment Pogba, ils viennent tous de banlieue, hein, et Kylian le premier d'entre eux. 而姆巴佩四岁开始踢球，能由难民之子摇身变为法国足坛的超新星。除了他展现惊人的天赋，另一方面，只要足球踢得好，英雄不论出身低，让不少法国贫穷家庭的孩子将踢球视为脱贫的寄托和沉闷心灵的出口。当上球星也成为移民二代的最佳出路。La situation en France est parfois là, le fait que Paris et la banlieue se regardent un peu en chien de faïence, avec une certaine méfiance l'un par rapport à l'autre. On a l'impression brutalement avec Kylian que le périphérique n'existe plus. Since several players were either immigrants themselves or children of immigrants who came to France in the 20th century. The team was called Black Blanc Bleu, meaning Black White Arab. 此外，法国足协早在70年代就展开振兴足球计划，打造欧洲最早的足球学校体系之一，不只成立国家训练中心，更与顶级的球队合作，建立足球学校网，招募地方青年。而特殊的移民历史加上健全的青训体系，两大因素也造就法国为足球顶尖的人才库。三星五十不到。好，虽然二代移民立下了大功，不过呢，自从马克侯政府执政以来，这已经扭转了法国对于低端还有中端人才的引进和需求了，转而是走向现在的这个严格控制移民的数量，而且还拉高了门槛。像是新移民法案呢，还提高了对非法移民的惩罚，这拘押期是延到了90天，而且这个移民庇护法案也跟着缩减到6个月而已了。惊险！一瞬间，一名4岁小朋友悬挂在高楼阳台之外，同时一名男子徒手爬上了建筑物，伸出援手。最后，男子一把抓住了孩子，成功把人救下来。这段发生在5月26号的英勇事迹在网络疯传。原来，这名男子来自西非国家马利，22岁的卡萨马被法国媒体誉为真实版的蜘蛛人，一夕成为家喻户晓的大英雄。法国总统马克宏不只邀他进爱丽舍宫亲自接见，更给他法国公民权，又颁发英勇勋章，让非法移民摇身变成法国公民，却只是特例。因为4月法国国会才通过了极具争议性的移民法案，要收紧庇护申请政策。As we know, this crisis has shaken our protective measures, contributed to the rise in fear, made a certain number of countries in our continent to turn to aggressive populism. 新法案缩短了抵法难民提出庇护申请的期限和上诉期，同时将非法入境法国视为犯罪行为。最大的争议是，关押非法入境者的时间由原本45天延长到90天，以一反法国数十年来广纳各国移民的做法。This bill is meant to make the right to asylum more effective. Right of asylum.Cannot be just a matter of how speedy the procedures are. The problem is, as usual, that there's not enough means meant to be addressing the need for judicial support for asylum seekers. 1940到1950年间，法国政府为了展开重建，向南欧、东欧国家以及法国在北非的殖民地招募劳动力。这段期间，移民入境法国的人数是全欧洲第一。然而，从70年代开始，全球产能过剩，加上西欧社会的福利健全，外籍劳工大多情愿留下。来也不愿返乡，让反移民声浪高涨。2017年法国大选时，极右派的候选人勒彭打着反移民的大旗，更因此呼声极高。枪手血洗歌剧院。2015年，巴黎经历了二战以来最严重的恐攻。3年来，法国仍然不时传出伊斯兰国 ISIS 声称主使的攻击案。此外，法国人口偷渡猖獗，穆斯林更占人口的10分之1，也让孤狼攻击锁定法国的几率更高。但有外来移民改变法国风貌，也让法国的移民政策大转弯。三星五十分钟报道。